我们呢之前呢就讨论了几个函数啊，就是 xn cosine sin ax 都是连续函数啊。那其中这个 ax 呢是 a 大于一，然后我事实上有三个 fact， 那个呢我没证的，其中一个 fact 呢就是这个，这个是重要的，就是 ax 呢是 strictly increasing。 那这个图是 ax 大概是这样子的一个图啊，这些图呢值得记下来的啊，它是递增，然后呢然后我们当然知道就是那个0的时候呢是等于1啊，那1的时候呢刚好是等于 a， 那这个 a 是可以任意一个大于1的数，当然其中最重要的就是我们的尤拉数啊 ,ex 啊，那 ex 是一个非常漂亮的一个函数，为什么？因为其中一个原因就是它微分了等于自己啊，那微分了等于自己，而这个性质我们说是在大自然里边是时常发生的啊。我们对照的这个 log 一为底的这个函数啊，大家都知道就等于 ln 一，这个叫什么？叫自然对数 natural logarithm。 为什么叫 natural 啊？是因为就是我们在譬如说在那些辐射的问题，在那些分子的分裂啊，我们都发觉呢是跟这个一有关系啊，跟这个函数有关系。那在这个人口的那个增长啊，你下学期呢会学一个微分方程的课，里边呢就是有这些的模型。那通过解微分方程，你就找到答案。而解微分方程就是要靠我们对 ex 跟对 logx 的认知啊，那些微分的法规是非常重要的啊，时常会用的。好，所以这个是a 的一个特例，就是 ax。那事实上呢，我们剩下来的要讨论的也跟他们有关系，就是我要讨论的就是这个logarithm 啊。那如果 ax 是递增的 logarithm， 我们当然知道就是这个 y 等于 log ax 的话呢，是若且为若，就是 x 等于 a 的 y 方，所以呢它是它们两个呢是一个所谓的逆函数啊。那那个图也非常清楚的，这个 logarithm 呢，如果 a 是这个样子的话呢， logarithm 我们就是应该就是一个镜面反射，对不对啊？就 y 等于 x 的。但是为什么一定是这个样子啊？而且这个连续性是最麻烦的，就是它是递增是应该没有问题，而这个连续性就是这些所谓的你作为一个逆函数，是不是就是一定连续啊？就是这个麻烦。那而我们的要解决这个问题的这个 logarithm 是不是连续这个事情呢，就是依赖于以下这个定理。这个定理呢条件是非常简单，我只要在一个区间上面它是 strictly increasing， 有一个函数，那它不见得是要连续哦，它 strictly increasing 就够了啊。但 strictly increasing， 那当然呢 strictly increasing 就是表示说什么叫做一个函数严格递增，我想大家应该知道，那就表示说它的逆函数从这个值域打回来去到 i 那边也是 strictly increasing。 那这个不难看得见啊，但是呢最重要是它是连续，必然连续啊，是这样子的一个，等一会我要证这个定理啊，我要证这个定理。那这个某一些书呢就叫这个叫做 inverse function theorem 啊，这个是就是我们呢有很多现成的东西，我们发觉就是这个东西我比较好去了解，反而是那个逆函数不好了解
那我就利用那个正方向去了解它。反正正方向有一些好处的话呢，这个逆函数就有另外一些好处。那我们就两边去了解，是这个样子。如果这个定理是成立的话呢，那这个 logarithm 是连续就自然就 OK 了，因为 ax strictly increasing， 所以呢 logarithm 作为它的逆函数就是 strictly increasing and is continuous 啊，是这个样子。所以我这个呢，我就是remark 啊，就是我说这个 afx 呢，我说这个 gx 吧， gx 等于 log ax 呢，就是一个啊，就而且呢，这个 g 是从哪里到哪里啊？我们都知道的，因为这样 ax strictly increasing， 那它是从哪里到哪里？因为我的 afx 呢是等于 ax 的话呢，我的 afx 等于 ax， 我的 fr 啊，不难去了解哈。虽然我们没有证明，但是不难去了解，它就是整个的都是所有大于零的，所有大于零的 y 啊。那这个不难去了解清楚。那所以呢，我的 g 呢就是从零到无穷，这个 logarithm 函数呢是从零到无穷，是 strictly increasing and continuous， 是不是？啊，这个是 a and continuous， 当然是在它的定义域上面整个都连续，是不是？因为这个定理 by 这个 3.19， 这里有一个副产品在里边。副产品是怎么样子？我们前面的，如果你记得下的话呢，前面我讲 xn 啊，这个 n 是正整数啊，或者是整数也 OK 了。那但是其他的有理数啊，那个无理数啊，最麻烦是无理数那个部分啊。那你怎么说它是连续呢？我们呢在这里可以一网打尽，就是你的 xr 呢，对于所有 r 在对于任何的实数啊，那这个afx 等于 xr 啊。那我这个 x 呢要大于0的，我可以写成是什么？就是一的 r 的 logarithm， 或者是 ln， 对不对 ？x 是这样子啊。那如果你写成这个样子，这个 x 大于零。如果你写成这个样子，那这个是连续函数，你乘一个 r 当然连续，你在一也是连续，连续函数的合成也是连续啊，所以讲完了 continuous on 事实上是零到无穷，我看零，零当然也是好了，零到无穷吧，啊，起码是这个样子哦。你当然可以用 limit b 向零，那个不难看见它是对的啊、哦。好了，我就这样子写吧，啊、哦，好，所以这个是它的一个副产品，我还可以继续下去的。我们的三角函数，也有一个所谓的反三角函数。那我的 afx， 我说 gx 等于 sin x。它是对照着 sin x 的逆函数啊、哦，那这个逆函数呢，它是
我要限制他的啊，我要限制他，限制他是什么意思？就是我们知道呢，就是这个 AF 呢，事实上是从负的二分之派到二分之派引过去，这个负一一啊，我们的 sin 函数呢，只是取了那个核心的部分是这一块，这里画的不好哦，它是比较平的，因为它的斜率呢是等于一，这里是二分之派，这个斜率是等于一啊，这个点的斜率是等于一，那这个是二分之派负二分之派啊，我只是取这一块，这块当然是 strictly increasing 啊啊，那所以strictly increasing， 所以我利用 3.9 我就知道它的逆函数呢也是 strictly increasing， 而且是连续啊。那我们在后面呢事实上是更讲它的微分啊。那这个连续是一个初步的东西，那我在这里要告诉大家，就是说这个 sin 呢是一个非常人工的一个函数啊， sin 本来就不是这个样子，我们有很多串啊，有很多很多，就根本就是这个样子，但是我们就将它截一段，其他都不要，然后按一个名字叫做 assign， 那这个是事实上是认真来说当然是不合法的，是不是？那为什么要做这个事情？为什么要做不合法的？你为什么要做犯法的事情啊？因为你有需要啊，你有需要。大家你去年学微积分的时候，你当然会记得这个 arctangent 是多么重要的一个东西，是不是？有理的分数的积分就是 arctangent， 你少了这个，有理函数是不是可积啊？有理函数是不是一定可积啊？这个不定积分一定找得出来，但是你需要一个拼图，你没有这个 attention， 你这个图拼不起来，是不是？ attention 也是人工的啊，我就是取了负二分派到二分派，其他都不要，然后就将它啊弄得横起来，对不对啊？是人工的，是不合法的，认真来说，但是我们有这个需要啊，我们有了它以后，靠依赖着它，我们的这个不定积分那个能力是强很多啊，那所以我们需要它哦，所以为了这个需要我们做了一些不合法的事情，是这个意思哦。那当然也不完全是不合法嘛，这段还是对的，是不是啊？还是对的，就是我们用了一个这样子的一个符号啊，是有一点点不合法的，是这个意思啊。那好，所以这个 assign 是这个样子，也是所有的这些反函数呢，都是这个样子。他们是方便我们做这个 assign， 当然也是重要啊啊。虽然我们可能有别的方法，它的微分是这个要记的哈、啊，是根的一减。哎，林宽长，你来表现一下。assign 的微分，哎，根的一减 x 平方分之一，他很熟啊。那 i cosine 呢？嗯，厉害。哦 ，i cosine 加一个负一，就成了。哦、那 i cosine 呢也是这种考量的啊、哦、cosine x 啊、哦、那这个 cosine 呢，这个 f 呢是从哪里到哪里，我就转移从它一个所谓的代表性的一个区间， cosine 是代表性是这个区间啊、哦，零到派，啊、哦，那就是去到
负一到一，那这个是 strictly decreasing， 啊 ，f 是 strictly decreasing， 那利用我们的定理就是说，它也是那个这个 g 呢，就表示说这个 g 也是 strictly decreasing， 而且是连续，啊，那我这里没写啊，那应该要补上去的，这个是它的。啊，是这样子。好，当然这个 tangent 我也要既然已经提出来了，这个 attangent 也是一样子啊。那就是 is the inverse of 这个 fx 等于 tangent x。啊，那。这个是这个 f 呢，我是限制在负二分派到二分派，然后呢是走到什么呢？走到是负无穷到正无穷，啊，是 strictly increasing， 啊，所以就凭这些东西，它们的幂函数呢，就已经是一定是不错的，啊，是这个意思。OK， 所以这个定理是很有价值，对不对？啊。你因为它你衍生了啊五个结果啊，五个结果就是这些我们应该现在说应该是熟悉的函数是连续的啊，而且是单调的啊，是这样子。但那个证明呢是一点点烦啊，有一部分是直观的啊，尤其是它是 strictly increasing 这个部分当然是直观的啊，直观就是会对，那但是你要写清楚的话呢需要花一点时间啊，那好，我就给它证明了。第一步呢是要说那个这个 f inverse 当然是一个合法的函数啊，它是 strictly increasing， 意思就是说它当然是一一对应啊 ，strictly increasing 的东西啊，当然是一对一，所以你打回来的话呢，一个 x 对一个 y， 那你打回来这个是它的定义域，然后呢，一个 y 对一个 x， 所以它是一个函数啊，是没有问题的，这个反函数。幂函数存在啊，是没有问题的。那然后我要看它是strictly increasing， 那也没有什么大问题，因为如果 f 是 strictly increasing， 就是 x1 小于 x2， 就表示说那个y1 小于 y2，y 就是 x 的函数啊，那。现在你要说 f inverse 是 strictly increasing， 你就是说有一个 y1 小于 y2， 它对照的返回来的 x1 是小于 x2， 我要说这个事情，这个事情当然会对啊，因为这个事情如果不对的话，就是我这个是对却有这个事情发生，可是 f 是 strictly increasing， 如果这个的话事实上是对照的一定是这样子嘛，那就矛盾了。好，我再说一遍 y1 就是 fx1， y2 就是 fx2， 我要说 f inverse 是 strictly increasing， 就是我要说有一个 y1 小于如果是用 f inverse 的角度来说，这个 x1 就是这个的 f inverse， 啊 x2 就是 y2 的 f inverse 值，是这个样子。好，那我说如果是这个对的话，这个一定要对，为什么？因为如果这个不对就是这个对，这个对 f 是 strictly increasing 就是这个要对，那就跟这个矛盾啊，那所以它一定是这个，从直观来说我们都知道啊，这部分我给它写一写。好，来看一看，所以我怎么说呢，
就是 F 呢，首先呢 F 是一一的，很明显，所以 F inverse 是一个函数。那另外就是要讲 F inverse 是 strictly increasing， 假设 X 一大于等于 X 二，那我的 F 是 strictly increasing 的话，对照的 Y 一只要大于等于 Y 二，那这个 Y I 呢就等于 F X I， 那相当于就是这个反函数 X I 是 F inverse 的 Y I 啊，这两个是等价的，所以我可以用 Y I 跟 X I 给它过来过去。所以如果我真的是有 F 一 Y 一是小于 Y 二的话，则从上面的那个讨论呢，我就是一定要有 X 一小于 X 二，对不对？因为否则的话，就这个对，就这个对，就跟这个矛盾。所以我用 hence 的意思就是所以啊，那这句话是说什么？这句话就是说，就是 F inverse 是 strictly increasing 啊，是这样的。 OK， 第二步是我是要我这些区间呢，这个 inverse 的这个函数 fi 的区间呢，是麻烦的啊，是一点点烦的。事实上你想一想，为什么我这里 strictly increasing 都不需要连续，我就可以知道它的 f inverse 是 strictly increasing？ 我可以举一个例子给大家看一看啊。如果我们画一个图，假设我现在呢是这个样子，这个当然是啊，这个当然是一个 strictly increasing 的函数，那可是它不连续啊。所以这个是比如说0到1，这个是 F， 那它是到它可能也是0到1吧，好不好啊？是这样子的一个函数。那它的 inverse 会是怎么样子的东西啊？那事实上你看它的值域是什么，就是这个 F 将0到1是引到哪里呢？我说这个是Y1， 这个是 Y2， 是这个样子。它是引到呢是 0Y1 跟 Y2 1，是两个个列的区间来的啊。那所以我们就是这个是我们前面讨论的，我是要用比较用 Epsilon Delta 的语言，或者是用 sequence 的语言去讨论，而且这些端点的 limit 啊，比如说这些点的 limit 啊，就要小心啊。那它的反函数是什么东西呢？它的反函数是当然是一个，我们可以看成就是一个对应的嘛，所以它是这个样子啊，这个是 y1， 是对照着这个值，对不对？对照着这个值，然后呢，这个 y 二呢是可能是在这里，是可以是这个，我要近一点，是事实上是水平的，它对照的是很接近的，这个点是实的，这个点是空的，啊，它事实上是对照着几乎是同一个点啊，是这个样子，那然后。啊，这个就是红色线呢，就是 F inverse 啊，所以这个一点点复杂的状况，那所以然后你这个 Y 一呢，就是一个小的就是一个比较就是说要小心的一个地方啊，那它右边可能没有数值的，所以。是这样子，那所以呢，在我们的那个 proof 来说呢，我们要这样子看的，就是我随便选一个点，我先看就是它的
它有可能就是这些 Y1 的点。所以呢，我先看它的左边的每一个点呢，每一个 Y 最坏的状况是这个点，它是左边还有一些所谓的一些部分是在这个F inverse 的值域里边，对不对？啊、哦，无论如何，这个等于 F I 嘛，啊、哦，哦 ，I 是一个区间，这个区间，我这样子写的话呢，是可以开可以闭，或者是半开半闭都没有问题的。好，那好，我想就我继续下去。那所以我假设呢，suppose 存在一个所谓的 y 零减 delta y 零那个区间是在这个 fi 里边，好，那我要说明呢，就是这个 f 呢是所谓的 left continuous at y 零，意思是怎么样子呢？意思就是说 ，that is 呢，就是我如果有一个yn 一个yn 是一个 sequence， 它是 increasing to y 零，就表示说我的这个 f inverse 呢是 of yn。就是 也是 increasing to fy0 这个 f inverse 啊，我这里弄一个名词叫做所谓的 left continuous 跟 right continuous 啊，那就是它在左边啊，那些epsilon delta 的那个范围呢是 work 的，那我可以用 sequence 的去讨论它是这样子，那所以我要证明这个事情。那假设不对，意思就是说我存在一个 yn， 它是 increasing to y0， 但是呢我的 f inverse yn 呢，起码我有一个所谓的好啊，我的 xn 等于 f inverse 的 yn 呢却不是 increasing to 这个 x0， 啊，是这样子，那就表示说我他们跟这个 x0 呢，这些 xn 呢跟 x0 呢是有一些差距啊，可能不是每一个，但是呢有无穷个，那有这个存在大于零，使得就是我存在一个xnk 啊 subsequence xnk， 那这个 xnk 呢就是跟这个 x0 呢有一定的距离，我当然知道就是说 xnk 是小于 x0 啊，因为 f inverse 是 strictly increasing， 现在呢我要说是啊，我当然知道就是这些 xnk 是小于 x0 的，现在它要跟 x0 有一定的距离的话呢，事实上是等于这个啊，是等于这个，但是这样子的话呢，我的 ynk 就等于 f 的 xnk 就小于等于，因为你的这些你的 f 是 strictly increasing， 你打回去对照的 ynk 也要比这个小啊，啊，而这个是等于 fx0，我就要扣掉一个 delta 吧，啊、哦，它当然是它本身也是 strictly increasing 的，所以这个比这个小的话，这个当然要比这个小，所以
这样子就会矛盾 YNK 是也是要趋向 Y0 的这回事、哦、那就 YNK 作为一个 subsequence 也是要趋向 Y0、哦、那 就矛盾了、哦、所以它一定也是要贴近的。那结论是什么？结论就是这个 assume not 这个事情呢是不可能成立的啊，就有矛盾的。如果这个事情不对的话呢，啊，那就是有矛盾的。所以这个事情一定要对。换句话说，就是这个 F inverse 呢，就是所谓的 left continuous。好，那同理呢？Similarly, 如果我存在一个，如果我的 Y0 的右边有一部分，有一个小部分是在这个 F inverse I 的话呢，我一样可以做类似的事情，就是then 我这个 F inverse 呢，就是所谓的 right continuous at Y0。 那有这个，事实上是有一个左极限跟右极限的那个意味。那我们呢，在这个in general 呢，就是它就是在 Y0 上面呢，无论这个 sequence 怎么趋向这个 Y0 呢，这个 F inverse 呢也是要趋向 F inverse of Y0 啊、哦。那我这两个呢就可以合并起来，就是说我的 F inverse 呢就是 continuous at。Y0 好、哦、是这样子。那就这个连续性呢，就是通过第二步第三步呢就给它建立起来好、哦、那因为有这个3.19 的这个定理，那我们就可以从这个连续函数呢就是可以就可以延伸好、哦、这个3.19呢，我们某一些书呢就是会叫它是一种的我再给一个 remark， 就是这个 3.19 呢某一些书呢我们叫做所谓的 inverse function theorem 啊、哦、这条定理呢 N 维也有一个版本啊、哦、那当然 inverse function theorem 呢讲连续，但是更有趣是讲微分。那可以延续的啊、哦、可以延续的。延续就是怎么样子，假设我在这个点，如果 f 是differentiable at x0， 不止 x0 啊，就是 on i， 然后呢 y0 等于 fx0，f prime x 零呢是，譬如说是大于零，不等于零吧，则我的 f 一啊，事实上我是大于零，我这里写的大于零可能会更好。你事实上呢，这里可以是一个小区间大于零的 f prime 是大于零。那你的微分是大于零，你事实上就是保证你是 increasing 的啊，所以这个反函数自动就成立了啊。那我说，所以我可以这样子写的，就是说这个 f prime 是大于零 on i， 我利用微分很简单，假设我可以很简单的 check 出来，那这个反函数对于任何的 y 来说，或者是 y 零啊。就很简单，就是等于 f prime 的 x0 的导数，对不对啊、哦、那这个就是我们一般的inverse function theorem 啊、哦、那 3.19 呢可以说是 A 部分，那这个呢可以看成是 B 部分啊、哦、那这个是一个重要的定理，我们之后会花时间再来讨论这个东西的啊、哦、它是重要的。好，我先 break 一下，然后我们回来就来讲这个 row 定理啊。哦